今天呢，我荣幸邀请到了这个女人来我家里玩呢，说要做一个什么挑战？这挑战呢，要玩必须玩过大的。有人说你的打扮有一点点的非主流，这个我承认。但是你们不懂，这叫什么非主流？真正的非主流才不是这个样子呢。我今天给你发起的挑战就是让你打扮成真正的非主流。杀！这是我专门从南京坐着高铁带过来的。如果说你输了，你就打扮一身真正非主流的样子去吃黑鱼了。啊，那你输了，你要打扮成这样？我输了，那当然就是我打扮了。OK， 放然，那咱们就是二话不说，直接一个石头剪刀布决定胜负了。哎，快点走了，我走了。Later。杀！确定你要穿着这样出去吗？走吧。你工会坐八比前吧。位置我已经定好了。我开始。小姐姐东西都是递到小鱼手上，都不是直接掠过你。对，你们需要喝点什么呀？我想要一杯水，里面加一点点忧伤。好的，不用忘记选忧伤水了。有点酸涩。我就没看出来侧脸。忧伤。好像料事。灰色的眼神，你的指针，有一个欺骗的眼神。哇，你走路好拽啊！我觉得我特别适合这种。我觉得你好适合。我们要不要以后就拍这个算了？